I'm with Xinhua. What's the structure of Shenzhou 17 crew and what tasks? 经任务总指挥部研究决定，瞄准北京时间10月26日11时14分发射神舟17号载人飞船，飞行乘组。 由航天员汤洪波、唐胜杰和江青林组成，汤洪波担任指令长。按计划，神舟17号载人飞船入轨后，将采用自主交会对接模式，约6.5小时后对接于天河核心舱前向端口，形成三舱三船组合体。